周深已经到达成都，要去成都和周深见面的米子们准备好了吗？地址在成都东安湖体育公园体育场附近的，可以听听彩排。上一次深圳场下午彩排到晚上，第二天中午还彩排了。周深真的是认真对待每一次的舞台。另外，今晚奔跑吧有周深，这期周深、沙溢、容祖儿是一组。在最新的一期预告中，看到跑男全员化身为科技感爆棚的音乐大师，用 AI 魔力碰撞旋律，创意对决一触即发，心跳加速的水上飞翼回归，还有撕名牌大乱斗，挑战你的肾上腺素。今晚20:20播出，这周终于可以看到有周深的跑男了，大家记得看哦。今晚周深回归跑男，并演唱了新专辑里自己参与作词作曲的一首新歌《韶光我》，这首歌真的好符合现在年轻人的精神状态。你要变成一个什么样的自己，其实只有自己是最清楚的，所以就不如轻轻松松的去，嘿，少管我，然后我们继续去做好自己要做的那个事情。今晚歌手2024有周深的人事，周深人没来歌手，但是周深的歌来了。这期的歌手2024歌单上出现了周深演唱的歌曲《人事》，这首歌是由周深为电影《流浪地球2》演唱的主题曲，曾被球粉们奉为人类战歌，好听但是难度极高。周深的演唱充满了力量，体现了人类不屈的精神。这首歌确实十分适合竞技，能充分体现现场的唱功。不管是哪位歌手选的，都预祝能取得好成绩。不管谁唱，欢迎翻唱周深的歌。周深人世的好舞台太多了，有舞台2023烧树版，有时光音乐会版，还有金鸡电影节闭幕式的开场版，还有各个音乐节和演唱会的版本。深圳场的大雨中的人世适配度满分。忘记我，让恐惧亲吻我，来摧毁我深爱的一切，可人夺不走我的选择，弹指间命运都不白活着，让生命如剧烈的烟火，璀璨熄灭前也将点亮孩童的双眸。若知道你淹没了来路，是非是真是微妙的希望，来摧毁我深爱的一切，可人夺不走我的选择，弹指间湮灭我的命运都不白活着，是微茫中高歌的族类，生命像烟火，那就点亮孩童的双眸，未来的瞳孔。
12日，影视音乐盛典官方官宣周深加盟影视音乐盛典。6月17日，和周深一起相聚2024影视音乐盛典，见证荣誉时刻。同时，电影金曲、电视剧金曲投票活动也同步开启，大家可以助力一下周深电影金曲《人世》、电视剧金曲《和光同尘》、年度电影《小美满》，还有年度歌手评选，最终结果在盛典揭晓。才发现接下去的一个星期周深都有新的舞台。6月15日，周深成都演唱会开唱。6月16日，周深二专反身代词下篇序幕开启，不知道会解锁几首歌。周深采访时曾透露有一首甜歌，期待吧。6月17日，影视音乐盛典直播。6月18日，要出发匈牙利。6月19至21日，匈牙利跑男录制，这特种兵行程好多舞台，周深辛苦了。周深红了，但是却更谦虚了。他不像是一个遥不可及的当红歌手，更像是认识了很久的一个朋友，在娱乐圈披荆斩棘，开辟了一条路，然后边走边给我们介绍娱乐圈是什么样子的。永远谦卑，永远虔诚，在巨大的名利场永远保持初心，这就是周深。腿腿腿打打打，看我这艘小步伐，你干哈你干哈，你搁那嘎达蹦大啥。是一副刮大板，外加一只唢呐一把弦，小曲小帽拉长弦要好，唱得多带劲哟，插科打诨逗得赞，逗得赞笑开颜，唱的地方哪都能演呢，多么大的舞台都能搁下咱。容祖儿，周深，容你，容你，容你，容祖儿。